他说开饭了，饿了是吧？哎，等着，我回去给你拿吃的。等着啊，这成精了，会回来叫我给他开饭。1、2、3、4、5。然后还数数是吧？拿点吃的给他们吃，还有葡萄干。喵，在喝水啊！哎呀，你啄我是吧？你看到是什么？你小心一点哦！哈哈哈哈哈！哎呀，这么凶是吧？喵喵，过来，教训一下他。哦呦，喵喵喵，来了，洗澡了。先把身子洗干净。看你满嘴的油，洗干净再给你开饭。哈哈哈哈哈哈！话那么多干嘛？洗澡还在说话，赶紧洗，洗完开饭了。先洗澡，洗完再开饭。这大黑刚才啄我，又把这只羽毛弄断了一根，这些断的，刚长一点点来，它很嫩，它一拍又断了，永远都长不出来了，已经进入了一个恶性的循环了。这是你的羽毛吧？刚才那里都出血了，等下得帮它擦点药。让你凶还凶不凶？老是啄我，把这只羽毛都弄断了。哎呀呀呀，还凶啊！你看你这翅膀流了那么多血了，得帮它擦一点药。哇，你看你断一根羽毛怎么流那么多血啊？哇，看这里，别动，再给你止血呢。这个是碘伏消毒液，给它擦一点。别动啊，擦一点碘伏消毒液就好了。啊，别动。这个是止血的，它翅膀上这些羽毛全部都是它自己弄断的。它啄人，啄着啄着用翅膀去拍打，就拍断了。让你凶，谁叫你老是啄人呢？你啄人就啄人，把自己羽毛搞断干嘛呢？好了，好了，走吧。好了，准备开饭了啊！开饭了啊！来，开饭了啊！吃吧。哎，弄翻了，蛋黄弄翻了，来。还啄我是吧？刚给你擦完药。这大黑喜欢吃葡萄干啊。今天这么喜欢吃蛋黄，很快就下蛋了，多吃点蛋黄吧，补充营养。生的蛋才大粒。大黑吃了2颗葡萄干，就不要了。啊，大黑过来，有蛋黄啊，不吃。蛋黄都不要啊，都吃饱了，走了。